嗨，今天是1月16号，现在在英迪格，现在是来做场刊的哦。你知道吗？我们在买鞋子的时候，那时候你很否决说要去巨蛋，但是我坚持，因为你的戒尾很难测量，所以用了这种方式。对不起哦。那时候沿路我也对自己很不好，一直把烟给抽光，就为了要抽空离开你的身边，去买包烟，偷偷打个电话。就这样子一点一滴的掉入了陷阱。你有一次看到我手机显示3月14号的讯息，是不是感觉到很失望？但是你不要觉得失望，因为今天才正要开始。我亲爱的宝贝女儿雅琳，小宝贝小玲玲，今天是你特别的日子。我是向你求婚了，妈咪好高兴哦！阿姨很替你高兴。在未来的日子里，祝你跟伟志幸福美满，然后赶快生一个小 baby， 我好想要做阿妈了。你们一定要甜蜜，一定要幸福哦。伟志，你不要欺负我女儿，要不然我会揍你。阿姨也会帮忙揍。雅琳，恭喜你，今天终于有人要跟你求婚了，哦。要好好珍惜伟志，要好好的过好下半辈子，老爸就安心了。哦，希望你赶快生个小孩，让我做阿公。哦，谢谢你们。今天是2月6号，在英迪格准备要跟你求婚了，有没有觉得很讶异？而我们准备这一块已经准备了半年，我想必你现在应该完全都不知情吧。我知道你现在已经在五甲的路上了，很快就到达现场。我希望等一下今天安排你会喜欢。Never thought that the world could be turned upside down in a simple game of hide and seek.But that night in the rain, the music just stopped, and I think that's when you saved me. I pray. Hi. Hello. 亲爱的妹妹，恭喜你跟伟志走到现在，终于修成正果。那希望你们结婚之后，可以赶快生一个可爱的小宝宝，给爸爸妈妈玩。亲爱的妹妹跟亲爱的伟志，恭喜你们有情人终成眷属，然后也很感动这求婚的时刻，然后祝福你们永远幸福美满，然后百年好合，加油 ，Say yes。Climbed up on the roof, but I never looked down, 'cause I'd already found the height.Hi baby， 当你看到这个影片的时候，你应该都知道为什么总是说我最近都很不寻常了吧？和我们在一起的这3年多的时间，说长不长，说短不短了。虽然这些时间有很多的不愉快，但相对的带给对方很多的快乐。而在一起的这些日子里，有生气，有欢笑，也有泪水，甚至前一阵子还让你出现犹豫不决。但我们都没有想过放弃对方，是因为我们都慢慢接纳了彼此的不完美。虽然我不知道你现在的想法是什么，但我想我应该要有所表示了。最后还是那句话 ，baby， 我爱你。Never thought that the world could be turned upside down in a simple game of hide and seek. But that night in the rain, the music just stopped, and I think that's when you saved me. I pray that one by one will.今天最帅气的男主角伟志出场。
在一起三年多了，虽然我们两个个性太一样，时常会出现小争执，也经常因为一些鸡毛蒜皮的事情而闹得不愉快，但你从来不会嫌我幼稚，反而会包容我所有的脾气，在我难过的时候会陪着我，不开心的时候会想尽办法的逗我笑，这样无条件的为我付出。其实很多时候很多事情我都记在心里，我知道我不够体贴，也不够浪漫，我更知道我不是一个100分的朋友，但往后我会更努力，希望能够慢慢变成100分的老公。而我想在今天，在这些难以邀约的兄弟以及朋友家人的面前，有些话想对着你说，那就是谢谢你的出现，让我人生观有所不同。虽然我目前没办法给你什么，也没办法保证以后能给你多幸福多美满的生活，但现在唯一可以保证的是我爱你的心直到都不会任何改变。我知道承诺只是简单的几句话，但我会以行动来证明我爱你是一辈子的事。李亚玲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我愿意。一开始策划的时候，然后他都不知道，然后就我觉得蛮好玩的，因为我真的觉得你是来装逼的。对，我原本只是跟他讲说，我只是来拍个装逼照之类的，然后就叫他画漂亮一点，一起来拍照。然后结果就是来做的时候，他还背对那个投影机，然后就想说还一直换位，只是因为要让他可以看得到投影机。就是我跟我朋友都快哭了，就他没有哭。我一直对他很好，祝你幸福啊！就之前发现他跟别人的对话里面好像要跟我求婚，所以那时候就大概想说应该过一阵子才会，就是不会那么快。只是刚来的时候看到那个史努比，就觉得也太刚好了吧。Baby， 谢谢你包容我的坏脾气，然后我真的很懒惰，每次都是你在帮我整理东整理西，然后你都不会喊累，就算你下班很晚了，你还是会帮我把我用乱的东西，房间啊，吃完的东西啊，整理好。Baby， 我爱你。我们从小时候就认识到现在，一路走来也将近20年。那看到你遇到真爱，我由衷的祝福你。很谢谢你对我哥跟对我们都这么好，有你真的很开心。祝福你们可以长长久久，然后幸福美满。我跟伟志认识快10年了，那我是觉得他是一个对家人、对朋友、兄弟都很好的一个人。他能够遇到李亚玲真的是很幸运的一件事啊，那我祝福他们能够长长久久。亲爱的妹妹跟亲爱的伟志，那恭喜你们就是有情人终成眷属，然后希望你们就是幸福快乐美满，然后白头偕老，永浴爱河。妹妹，祝你们早生贵子，赶快生一个小朋友来玩，赞。 Hello， 亚玲，看到你幸福快乐，我们真的很替你高兴。从高中到现在，我们都一直陪伴在对方左右，就是一起，希望你之后也是可以一直很幸福，因为伟志他真的很好，你也很好，所以我们都祝你永浴爱河。从小看你看到大，然后现在看你找到好的另一半，然后希望你们以后结婚可以幸福，然后赶快生小孩。我要当干爹，我要当干爹，加油！我要当干妈，这样配对成功。祝你们两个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，还要幸福。